我重生后的第一件事就是花费1000万现金，带着兄弟跟校花去纹身。兄弟左臂纹哪吒，右臂纹二郎显圣真君，校花纹9天玄女，而我前胸纹盘古开天，后背纹九龙拉关，左腿东皇太一，右腿齐天大圣，甚至抵押了3亿现金，买下了一座深山里的废弃防空洞。所有人都嘲笑我是个败家子，然而他们不知道，20天后末日降临，届时全球动植物疯狂异变，温顺的宠物变成嗜血狂兽，路边的植物化作绞肉机，人类瞬间从食物链顶端跌落谷底。唯有拥有纹身的人才能觉醒超凡的图腾之力。此时距离红月降临还有整整20天，我没有半点犹豫，直接拨通私人律师的电话。张律师，立刻把我名下价值10亿的股份、房产、豪车全部抵押给国际地下钱庄。对，全部，我只要现金，哪怕按3折跳楼价，24小时内我也要看到3亿现金躺在我的账户里。挂断电话后，我又迅速拨通2个号码。半小时后，江州市最隐秘的地下鬼府纹身馆，我的死党徐小刀以及江州大学公认的高冷校花江心意，一脸错愕的被我拉到了这里。烈哥，你疯了！你把家产全抵押了，就为了带我们来纹身？秦烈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如果你是因为赵雨晴那个女人跟你分手受了刺激，大可不必这样作践自己。我看着他们，声音前所未有的认真。心意，小刀，没时间解释了。如果你们还信我，今天就听我的。看着我严肃到近乎陌生的眼神，两人最终咬了咬牙，点头答应。我转头看向纹身馆里那个满脸横肉的老师傅，直接将一张存有100万的银行卡拍在桌上。师傅，接个大活。我指了指徐小刀，给我兄弟左臂纹哪吒，右臂纹二郎显圣真君。随后我又看向江心意，给他满背纹9天玄女。江心意一怔，清冷的眸子里闪过一丝复杂。秦烈，我什么时候答应让你替我做主了？我看着他，声音低了几分。这一世我不会再让你死。江心意瞳孔微微一缩，他不知道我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，但我记得上一世江心意为了救我，被一头变异猪后拖进巢穴。等我找到他时，只剩下半截染血的校服。这一世我一定要护他周全。为府老师傅眼皮一跳，收下银行卡。好说，那你呢？我脱下上衣，露出精壮的上身，一字一顿道：我要前胸纹盘古开天，后背纹九龙拉关，左腿东皇太一，右腿齐天大圣。吧嗒，老师傅手里的纹身机掉在地上，像看疯子一样看着我。小子，你不要命了！盘古开天已经是禁忌命格，你还要纹九龙拉枪？那玩意儿根本不是普通神话图腾，是葬灭万灵的禁忌凶纹。我冷笑一声，加钱100万不够，我给你1000万，我要你亲自掌针，其他人给你打下手，7天之内必须完成。老师傅脸色一变，7天？你疯了！这么大面积的图，7天根本不可能。我从怀里取出一份清单，扔到桌上。军工级速愈凝胶、仿生修复贴片、进口镇痛剂、干燃饮药物，我全都准备好了，你只管纹，命我自己扛。老师傅死死盯着我，沉默了足足半分钟，最终他弯腰捡起纹身机，声音沙哑：行，老子纹了一辈子身，还没见过你这么疯的。这单我鬼府接了。3天后，江州市远郊的深山里，代号黑石的废弃地下基地。这里表面上曾是一座冷战时期遗留下来的防空洞，后来改建成重刑犯监狱。但我知道，它真正的身份是旧时代封存下来的地下指挥所。主体结构、能源井、通风管道、蓄水系统全都还在。我花钱要做的不是从零建造，而是重启、加固、补全火力系统。这3天里，我只亲自去了一趟黑石基地，签合同、验结构，确认能源井和通风系统还在。剩下的事，我全都交给律师和施工团队去办。毕竟，真正耗时间的不是买基地，而是我身上这4幅禁忌图腾。您确定要花3000万买下这个鸟不拉屎的破地方？房产中介擦着额头冷汗，看着我这个江州出了名的败家子，不仅要买，我还要改造。我大笔一挥，签下合同，再给我联系全国最好的安保建筑团队。我要在10天内把这里打造成一座连一只苍蝇都飞不进来的末日堡垒。5米高的军工级钛合金围墙，1000万吨级防爆大门，顶级生态循环系统，还有地下那座封存的能源核心，全部修复重启。我拿出1个亿现金，10天内全部砸进去，钱不是问题。我出3倍工资，24小时连轴转。随着我一道道指令下达，整个江州市建筑界都轰动了。此时，我正赤裸着上身，坐在地下纹身馆鬼府最深处的包间里，昏黄的灯光照在墙上，墙面挂满了各种狰狞诡异的图腾样头，空气中弥漫着消毒水和纹身颜料混杂的味道。为府老师傅亲自掌针，另外3个徒弟在旁边辅助调色、描线、擦拭窗面。我后背的九龙拉关已经完成了第1条黑龙的轮廓，只是那条龙眼还没点上，便已经有种说不出的压迫感。徐小刀坐在旁边，左臂的哪吒已经成型，疼得龇牙咧嘴。江心意则在隔壁单独包间，有女纹身师继续完成9天玄女的细节。我的手机一直放在旁边，屏幕上律师、中介、建筑团队、物资供应商的消息不断弹出。我一边忍受着针尖刺入皮肤的剧痛，一边远程下达指令。黑石基地的改造正在同步推进，纹身和末日堡垒2件事，一件都不能耽误。我随手划开手机，一条推送弹了出来，震惊！豪门继承人秦烈变卖所有家产，跑去深山老林买废弃监狱。我点开直播软件，随即进入了同城热榜第1的直播间，赫然是我的死对头，江州首富之子许瑞。直播画面里，许瑞正坐在市中心豪华别墅里，摇晃着红酒杯，笑得前仰后合。
秦烈这是怎么了？难不成受了什么刺激？许少，幸好我早就看穿他是个神经病，提前把他甩了投奔您。听说他还拉着江心意那个清高女去纹了一身黑社会纹身，真是笑死人了。镜头晃动间，赵雨晴腰间露出一截新纹的红色花枝，妖艳的像血。我扫了一眼，眼神微微一冷。彼岸花，前世赵雨晴没有这个纹身，看来这一世为了讨好许瑞，她倒是没少下功夫。许瑞兴致勃勃地对着镜头喊道：“家人们谁懂啊？秦烈不仅把钱砸在那个深山破洞里，听说还花了1个多亿去各大超市下订单买猪肉和大米，准备在里面过一辈子呢。”直播间弹幕瞬间爆炸！卧槽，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，有钱人的精神状态都这么超前吗？江心意可是我们心中的女神啊，居然跟着她去住防空洞。鉴定完毕，秦烈绝逼是脑子进水了，建议直接送精神病院。看着网上铺天盖地的嘲讽和谩骂，徐小刀气得浑身发抖。烈哥，许瑞那个王八蛋在网上带节奏网暴你，我出去找他算账。不用管他。我感受着针尖刺破皮肤的痛楚，看着屏幕里许瑞那张嚣张的脸，眼神平静。现在跳得越高，到时就哭得越惨。小刀，继续盯着物资车队，我们的末日堡垒不能出一点差错。距离我重生已经过去整整7天，这7天里，我几乎没有离开过这间地下包间。鬼斧老师傅带着3个徒弟轮流上阵，白天描线，晚上上色，凌晨修文。为了赶进度，我甚至让人从黑市买来了军工级速玉凝胶和仿生修复贴片，每完成一片图腾，就立刻用速玉凝胶封住窗面，否则以这种强度，我的皮肤早就撑不住了。第7天深夜，鬼斧最深处的包间里，纹身机的声音终于停了下来。徐小刀的哪吒和二郎险胜真菌，早在2天前就已经完成。江心意的9天玄女，也在昨天落下最后一笔。而我的身上4大竞技图腾终于全部完成：前胸、盘古开天、后背、九龙拉关、左腿、东皇太一、右腿、齐天大圣。鬼斧老师傅摘下手套，看着我身上的图案，长长吐出一口气。成了，秦少，老子纹了一辈子身，从没接过这么大的活。盘古开天、九龙拉关、东皇太一、齐天大圣，别的不说，就这套图放在整个江州纹身圈里，也没人敢说压我鬼斧一头。我从纹身椅上坐起身，镜子里4大竞技图腾覆盖在我的胸膛、后背和双腿，每一笔线条都锋利、古老、厚重，尤其是后背那幅九龙拉关，9条黑龙自脊柱两侧盘旋而起，龙鳞层层叠叠，9条龙尾汇聚在背心中央，死死拖拽着一口古老黑关。黑关之上，猩红锁链缠绕，明明只是纹身，却给人一种说不出的压迫感。徐小刀绕着我转了一圈，忍不住咽了口唾沫。烈哥，这也太狠了！我要不是亲眼看着纹出来的，我都怀疑这玩意儿晚上会自己动。我穿上衣服遮住身上的图腾，现在他们还只是纹身，等红月降临，他们才会真正醒来。徐小刀一愣，红月？我没有立刻解释，只是拿起手机看了一眼时间，距离红月降临还有12天。走，去黑市基地，该验收我们的末日堡垒了。2个小时后，我们抵达江州市远郊深山，代号黑石的地下基地已经初步完成改造，地下通风系统、能源核心、生态循环系统也已经全部重启。接下来的12天里，我几乎没有休息。白天，我亲自盯着黑石基地的最后改造；晚上，我用重生本源之力压制4大竞技图腾的反噬，一车又一车物资源源不断送进基地，大米、面粉、冷鲜肉、罐头、饮用水、医疗药品、柴油、重型越野车、备用发电机、军工级防护服，所有能买到的生存物资，我全部买空。外界所有人都以为我疯了，只有我知道，留给文明世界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红月降临前1天，最后一批物资送入黑市基地，仓库里大米、面粉、饮用水、罐头、冷鲜肉、药品、柴油、备用发电机、军工级防护服堆积如山，足足3层地下仓库几乎被塞得满满当当。徐小刀站在仓库门口，看得眼睛发直。烈哥，你这是准备在里面住到下辈子啊？江心意也沉默地看着眼前这一切。他虽然早就知道我囤了大量物资，可真正亲眼看见这座堆满生存资源的地下仓库时，还是忍不住皱了皱眉。秦烈，你到底在防备什么？我没有立刻回答，只是走到仓库中央，缓缓抬起右手，下一秒，意念一动，唰，眼前足足有3层楼高、重达数千吨的物资瞬间凭空消失。原本几乎被塞满的地下仓库，在短短1秒内变得空空荡荡，只剩下地面上被重物压出的痕迹，以及空气中还未散去的柴油和粮食气味。徐小刀整个人僵在原地，他先是眨了眨眼，又揉了揉眼睛，最后猛地冲进仓库中央，围着空荡荡的地面转了3圈。卧槽！他猛地回头看向我，声音都劈叉了。烈哥，东西呢？那么大一仓库东西呢？我刚才眼睛一闭一睁，几千吨物资没了。不是，这也没地道啊！你变魔术呢？江心意的反应没有徐小刀那么夸张，但他那双一向清冷平静的眼睛，此刻也明显失去了镇定。他缓缓走到我面前，盯着我的右手。烈哥，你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我沉默片刻，事到如今，已经没必要再瞒他们。距离红月降临只剩不到24小时，他们必须知道真相。我缓缓开口，这是半生空间，它跟我身上的一些特殊变化有关。关于重生，我仍然没有完全说透，不是不信他们，而是现在说的太多，只会增加他们的心理负担。我继续道，你们只需要知道，这个空间可以储存大量物资，而且里面时间近乎静止，食物放进去不会腐烂，药品不会失效，柴油、武器、晶核都可以长期保存。徐小刀张大嘴巴，所以你囤那么多东西，不是准备堆在仓库里，而是准备随身带着。对，烈哥，你到底瞒了我们什么？明天晚上
红月降临。红月，明晚12点，天上的月亮会变成血红色，紧接着，黑雾会从地底涌出，席卷全球，所有动植物都会疯狂异变，猫狗会变成吃人的怪物，植物会吞噬活人，城市会在几个小时内失去秩序，人类文明会在一夜之间崩塌。仓库里死一般寂静，徐小刀嘴唇动了动。这一次他没有立刻开玩笑，因为刚才那几千吨物资凭空消失的一幕，已经彻底击碎了他的常识。江心义也没有反驳，他只是紧紧盯着我。证据呢？你刚才看到的，就是证据之一，还有你们身上的纹身。江心义下意识看向自己的后背，我继续道：红月能量会激活人类身上的纹身，让纹身变成真正的图腾法相。普通图案只能觉醒最低级的肉体强化，凶兽图案可以觉醒兽化能力，神话图腾则能觉醒真正的法相。图腾越古老越完整，承载的命格越强，觉醒后的力量就越恐怖。所以你让我纹哪吒和二郎神，是为了让我活下去？你的哪吒和二郎显圣神君都是顶级神话图腾，只要你能扛过红月觉醒，你会比绝大多数觉醒者都强。随后我又看向江心义，心意，你的9天元女是攻防、净化、战场统筹兼具的高阶法相。末世里毒物、污染、精神侵蚀类异兽会越来越多，你的图腾很重要。所以你变卖家产买黑石基地，囤物资，带我们纹身，全都不是临时起意，你早就知道会有大事发生。是。江心义脸上的震惊一点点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紧张。徐小刀的眼神也瞬间变了。不对，烈哥，那我爸妈呢？我爸妈还在城南修车厂。别急，我已经安排人去接了。你说什么？是车队传回的实时视频，一辆黑色防暴商务车正在城南老街外停下，车门打开，2个身穿黑色作战服的保镖护着一对中年夫妻上车。男人身材不高，皮肤黝黑，手上满是常年修车留下的油污痕迹。徐小刀看着屏幕，眼睛瞬间红了。烈哥，我以黑石基地需要维修和后勤人员为理由，提前联系了叔叔阿姨，他们不知道末世的事，只以为我高薪请他们去基地工作几天。车队20分钟后到。徐小刀嘴唇动了动，半天没说出话。上一世红月降临后，徐小刀拼了命想回城南救父母，可城南老街早就被变异鼠群淹没。他最后只找到父亲那把断掉的扳手，可母亲一直舍不得扔的旧围裙。从那以后，徐小刀像疯了一样杀一手，直到最后死在了兽巢里。这一世我不会让他们再经历那种痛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放心，叔叔阿姨，这一世我替你接过来了。徐小刀低着头，肩膀微微发抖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抬起头，眼眶通红地说：“烈哥，谢谢你。”我笑了笑。江心义沉默看着这一幕，片刻后低声问：“那我父亲呢？”江院士现在很安全。你知道我爸？龙国能源研究用院士江成远，半个月前他就被军方拽进京都地下基地，参与一项最高级别能源核心项目，那里是龙国目前最安全的地方之一。至于你母亲，我顿了顿，江心义的母亲早年病逝，这是他心里的一道伤。他没有追问，只是轻轻点了点头。我明白了。我看着他们2人，声音沉了下来。从现在开始，黑石基地彻底封闭，不要离开基地。徐小刀深吸一口气，点了点头。江心义也缓缓按住背后的9天玄女纹身。我抬头看向基地外的夜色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第2天清晨，黑石基地地下生活区，徐小刀的父母已经被安置在最安全的生活舱内。徐建国年轻时当过兵，虽然不知道即将发生什么，但看到黑石基地的防御规格后，还是第一时间察觉到了不对劲。他没有多问，只拍了拍徐小刀的肩膀，说了一句：“跟着秦总，好好干。”李桂兰则在厨房里忙活了一早上，硬是给我们包了一锅饺子。徐小刀吃的眼睛通红，嘴上却还在笑。末世降临前能吃上一顿热腾腾的家常饭，已经是很多人最后的奢望。昨夜我已经把最后一批物资收入半升空间，黑石基地最后一道10吨重钛合金大门也在凌晨彻底锁死。整个地下堡垒灯火通明，封存多年的地下能源核心运转完美。监控屏幕上显示着外界360度无死角的画面。徐小刀抱着一碗饺子，坐在旁边看监控。江心义则站在巨型屏幕前，检查着外部防御系统。他身上的9天玄女纹身已经完全恢复，清冷气质里多了一丝难以言说的锋芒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弹出了一条同城热榜推送，许瑞又开直播了。画面中，许瑞依然在市中心豪华别墅里举办着一场奢靡派对，水晶灯下，香槟塔，音乐，美女，富二代，将整个直播间衬得纸醉金迷。而我抬头看了一眼时间，距离红月降临只剩不到1个小时。许瑞搂着赵雨晴，对着镜头肆意嘲笑：“家人们看见没有？秦烈那个疯子现在估计已经躲进深山防空洞里了，卖家产、囤大米、买猪肉，还拉着江心义去纹身。他不会真以为自己能等来世界末日吧？”赵雨晴依偎在他怀里，笑得花枝乱颤。许少，您别说，我还真想看看秦烈明天怎么收场。许瑞晃了晃手里的红酒杯，笑得更加放肆。要是今晚什么事儿都没有，
明天我就带人去深山里，把秦烈那个破防空洞砸了，再亲手把他送进精神病院。直播间里，嘲讽、起哄、谩骂汇成一片狂欢，而黑石基地内却安静的只剩下能源核心低沉的轰鸣。我抬起手腕看了一眼时间，23点59分50秒，距离红月降临只剩最后10秒。外面的世界还在狂欢，黑石基地内却安静的只剩下能源核心低沉的轰鸣。10秒后，我放下刀叉，倒计时归零。嗡，伴随着一声仿佛来自远古的沉闷嗡鸣，整个蓝星剧烈颤抖了一下。直播间里，原本还在嚣张大笑的许瑞，声音戛然而止，因为他别墅落地窗外的夜空，那轮皎洁明月，在这一瞬间变成了诡异的猩红色，如同滴血的眼球，死死盯着人间。紧接着，浓郁到化不开的黑色雾气从地底喷涌而出，瞬间笼罩整个江州市。我操，那是什么鬼东西？月亮怎么真红了？直播间里，许瑞惊恐大叫，连手里的红酒杯砸在地上都没发觉。汪汪汪！吼！突然，直播画面中，赵雨晴抱在怀里的那只纯种泰迪犬发出了令人毛骨悚然的咆哮。在数十万网友的注视下，那只泰迪的身体如同吹气球般疯狂膨胀，浑身长出黑色骨刺，双眼猩红，巨口中长满剃刀般的獠牙。那头变异泰迪猛地扑向赵雨晴，锋利的爪子划破她的肩膀，将她整个人撞倒在地。直播镜头剧烈晃动，尖叫声瞬间刺破耳膜。许少，救我！赵雨晴脸色惨白，拼命向许瑞伸出手，可许瑞早已吓得魂飞魄散。滚开，别过来！他慌乱的后退，甚至一脚踢开了赵雨晴伸来的手，连滚带爬朝着2楼逃去。赵雨晴摔在地上，肩头的衣料被染红，整个人都在发抖。许瑞，救我！可回应他的只有许瑞仓皇逃窜的背影。那头变异泰迪低吼着再次逼近，猩红的眼睛死死盯着他。直播间里，所有弹幕都在疯狂滚动，救人啊！许瑞怎么自己跑了？刚才还说爱他，现在就把他丢下了。完了，他要没了！赵雨晴眼中的希望一点点熄灭，取而代之的是强烈的不甘和怨恨。就在那头怪物即将扑下来的瞬间，他腰间那朵红色彼岸花纹身忽然亮起妖异的血光，一片片虚幻的红色花瓣从他身下悄然绽放，空气中弥漫开一股幽冷而甜腻的花香。那头变异泰迪的动作忽然停住，他像是闻到了什么极其危险的气息，猩红的眼睛里竟然浮现出一丝畏惧。赵雨晴缓缓抬起头，他的瞳孔深处倒映出一片盛开的血色花海，却带着说不出的阴冷。为什么连你也要丢下我？许瑞刚逃到楼梯口，听到这句话，身体猛地一僵，他回过头，只见赵雨晴身下一朵朵彼岸花无声盛放，那些花瓣如同活物一般，缓缓缠住了变异泰迪的四肢。刚才还凶残无比的怪物，此刻竟像陷入了噩梦，趴在地上不断颤抖。赵雨晴扶着墙，一点点站起身，她肩头的伤口被红色花纹覆盖，苍白的脸上浮现出一抹诡异的笑。直播间在这一刻彻底炸了。我操，他觉醒了，他身上开花了，这是什么异能？太诡异了！下一秒，画面猛地一黑，直播中断。我看着漆黑的手机屏幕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黄泉彼岸花，花开黄泉，不见归路。赵雨晴这一世倒是给自己选了个很合适的归宿。烈哥，市里全乱了。徐小刀看着监控屏幕上截取的城市画面，声音发颤：“别看外面了，守住心神。”我猛地转身，低喝一声，因为此刻穿透100米地层的红月能量已经降临在我们身上。徐小刀和江心义同时发出痛苦闷哼，红月能量如同沸腾岩浆，疯狂涌入他们体内。徐小刀左臂上3坛海会大神哪吒的纹身爆发出冲天火光，右臂上2郎显圣真君的第3只眼仿佛猛地睁开，金光四射。江心义的后背9天玄女图腾化作漫天神影，将他整个人托举在半空中，原本清冷的气质此刻变得神圣不可侵犯。他们觉醒了，而我承受的红月能量是他们的10倍、100倍。轰！我一把扯碎身上的冲锋衣，前胸的盘骨纹身瞬间爆发出刺目的暗金色光芒，一股苍茫古老，仿佛能压塌万古的绝对力量以我为中心轰然爆发。紧接着，我后背传来一阵撕裂般的剧痛后，9道低沉龙吟同时在防空洞深处炸响，后背那幅9龙拉关图腾在红月能量的灌注下彻底苏醒，9条漆黑龙影从我背后缓缓探出，龙躯庞大，鳞甲森寒，猩红龙目同时睁开，它们拖拽着一口古老黑棺悬浮在我身后。黑棺之上，猩红锁链寸寸绷紧，一股无法形容的禁忌威压瞬间席卷整个地下堡垒。徐小刀脸色微白，连退数步，江心义背后的9天玄女法相都微微一颤，仿佛本能地感受到了威胁。我的左腿东皇太一图腾燃起太阳真火，仿佛能焚尽八荒。我的右腿齐天大圣虚影爆发冲天战影，斗战金身，万法不侵，4大至高法相在这一刻同时苏醒。但很快，我便强行压下他们彼此之间的冲撞。4大禁忌太强，现在的我还不能毫无代价的同时全开。盘古主力量，9龙拉关主镇压与葬灭，东皇主火焰，齐天主战体，每一次动用都只能选择一个。就在这时，防空洞外围的钛合金大门传来剧烈撞击声，监控屏幕上，深山里的变异野猪和变异野狼正循着活人气味疯狂撞击大门。烈哥，山里的野兽变异了。徐小刀手握由2郎神法相凝聚出的3尖2刃刀，眼中战意狂飙。我扭了扭脖子，骨骼发出雷鸣般爆响。走，出去活动活动筋骨，让我看看这所谓的末世异兽够不够资格当我们的下酒菜。防空洞外，黑雾弥漫，数十只变异兽正疯狂撞击钛合金围墙。为首的是一头体长超过3米、浑身长满黑色鳞片的变异野猪王，每一次撞击都让大地微微颤抖，
防空洞侧门缓缓打开，我赤裸着上身，带着徐小刀和江心意大步走了出来。闻到新鲜血肉气息，变异兽群瞬间停止撞击，齐刷刷转头，猩红目光死死锁定我们。后，变异野猪王发出一声咆哮，四蹄狂奔，如同重型坦克般朝我撞来。烈哥小心，这是1级巅峰异兽。徐小刀下意识想要上前退后，我冷冷吐出2个字，站在原地不闪不避。就在野猪王那根犹如长矛般的獠牙即将刺穿我胸膛时，我动了，没有花哨动作，只是抬起右手，五指握拳，盘古之力。我心中默念，前胸盘古图腾猛地亮起暗金色光芒，一道模糊的远古巨人虚影在拳头上汇聚，一拳轰出，轰！空气被恐怖力量压缩到极致，发出刺耳音爆。我的拳头结结实实砸在变异野猪王头骨上，只听嗡的一声闷响，一股霸道暗劲穿透他坚硬头骨，直接震碎体内所有生机。那头重达数吨的变异野猪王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，庞大身躯便如一滩烂泥般砸在我脚下，一拳秒杀1级巅峰兽王。紧接着，我后背传来9道低沉龙吟，9龙拉关虚影浮现在我身后，9条黑龙缓缓睁开猩红龙目，拖拽着那口古老黑棺横压虚空，9龙镇压。我声音落下，轰隆隆，黑棺虚影微微一震，一股仿佛来自深渊尽头的禁忌威压瞬间笼罩整片山林。那些低级变异兽甚至连反抗余地都没有，直接被压趴在地，浑身骨骼发出不堪重负的脆响。短短10秒，数十只变异兽全军覆没。徐小刀看得目瞪口呆，烈哥，你这也太离谱了吧！江心义站在我身后，清冷的眸子里也闪过一抹震撼。我没有解释，只是走到变异野猪王面前，抬手切开他的头骨，一颗拇指大小、散发淡淡红光的晶体出现在我掌心。末世最重要的硬通货金核，我嘴角微微扬起，末世第一笔收获到手了。我将那颗金核收入半身空间，随着金核入手，我能清晰感觉到半身空间微微震动了一下，虽然扩张的极其微弱，但确实变大了一丝。上一世，人类很快就发现，金核不仅可以提升觉醒者实力，还能给特殊空间、图腾法相、武器装备功能。在末世后期，它甚至取代黄金和货币，成为唯一通用的交易资源。我看向徐小刀，把这些异兽的金核全挖出来，肉也别浪费，进化后可以储存起来。好嘞。徐小刀顿时来了精神。好嘞！就在这时，不远处的山路上突然传来凌乱脚步声和呼救声，救命！救命啊！只见10几个狼狈不堪的男人正连滚带爬朝防空洞方向跑来，在他们身后还跟着几只体型犹如猎豹般的变异血刃螳螂。我眯起眼睛，看清了领头那人刘胖子，之前负责黑市基地外部施工的包工头。上一世，这群人曾经趁我落魄时落井下石，把我推给异兽拖延时间。秦老板，秦少，救命啊！快让我们进去躲躲！大家都是江州人，你不能见死不救！我站在原地，冷冷看着他，见死不救。我眼中闪过一抹寒意。上一世你们落井下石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大家都是江州人？刘胖子一愣，他当然听不懂我在说什么，但他能看懂我的眼神，那不是救人的眼神，是看死人的眼神。我缓缓抬起右手，我的防空洞不收垃圾。话音落下，我打了个响指，防空洞外围钛合金围墙瞬间爆发恐怖高压电波，冲在最前面的几只血刃螳螂直接被1000万伏高压电轰飞出去。刘胖子吓得瘫倒在地。秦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没有再看他，我不会主动屠戮无辜者，但仇人不救，恶人必杀。我转身走回防空洞，厚重的钛合金大门缓缓关闭，门外的惨叫声很快被黑雾吞没。红月降临第3天，外界已经彻底沦为人间炼狱，市中心到处都是残破车辆和废墟，变异流浪猫狗体型大如牛骨，成群结队在街道间狩猎幸存者。而此时的黑市防空洞内却飘荡着浓郁牛油火锅香气。徐小刀吃得满嘴流油。烈哥，这末世要是天天这么过，我感觉也不是不能接受。江心义瞥了他一眼，你出去试试。徐小刀立刻闭嘴。我端起冰啤酒喝了一口，靠在沙发上。就在这时，刺耳警报声突然响起，滴滴滴，警告！外围防线检测到大量热源靠近。我随手点开巨型监控屏幕，只见防空洞外1公里处的山路上，黑压压的人群正浩浩荡荡朝这边逼近，至少500-600人。这些人手里拿着砍刀、钢管，甚至还有不少人端着自动步枪。走在最前面的是一个光着膀子、满脸横肉的光头壮汉，他的身上缠绕着一条栩栩如生的血色巨蟒纹身。青龙会老大龙武，上一世这个龙武靠着 S 级血蟒图腾，在末世初期作威作福，没想到这一世他居然把主意打到了我身上。监控画面中，龙武扛着开山刀，对着大门方向怒吼：“那缩头乌龟，听着！老子知道你囤了几辈子的粮食，现在把门打开，把物资和女人交出来，老子心情好，还能留你一条活路。找死！否则，老子今天就轰平你这破乌龟壳！”这帮狗东西还敢打江心义的主意！我笑了笑，别急，花了几千万装的防御系统，总得听个响。防空洞外，龙武等了半天，见里面没有任何回应，顿时勃然大怒：“给脸不要脸！开炮！把这怕门给老子炸开！”3发火箭弹拖着尾焰呼啸而出，狠狠砸在大门上，轰隆隆，剧烈爆炸声响彻夜空。青龙会小弟们顿时爆发出兴奋欢呼：“炸开了吧！哈哈哈！什么末日堡垒，在我们龙哥面前就是铁王八。”然而硝烟散去后，所有人的笑容都僵在脸上。那扇银灰色钛合金大门依然屹立不倒，表面甚至连一丝明显凹痕都没有。龙武脸色阴沉：“继续炸！
就在这时，围墙上方的金属装甲突然向两侧滑开，咔咔咔，12台冰冷的6管加特林重机枪从暗格中缓缓升起，黑洞洞的枪口无情锁定下方密集人群。监控室里，我端着酒杯，淡淡开口，警告一次。外部广播响起：这里是黑石基地私人领地，立刻离开，否则后果自负。私人领地，老子现在就是规矩，给我冲！我放下酒杯，开火。下一秒，哒哒哒哒哒哒，12台加特林同时开火，大口径穿甲弹交织成密不透风的金属风暴，山路瞬间被火光照亮，青龙会暴徒成片倒下。短短半分钟，防空洞外哀嚎遍野，200多名黑帮暴徒失去战斗力，剩下的人吓得连滚带爬往后退。我坐在监控室里，面无表情。末世里，有些人不配被拯救。停火！我按下停止键。防空洞外，原本500-600人的青龙会，此刻只剩下一半不到。妈的，老子要扒了你的皮！龙武浑身浴血地站了起来，他的体表覆盖着一层厚厚的血色鳞片。作为 S 级血蟒觉醒者，他的生命力和防御力极其强悍，普通火力确实很难真正杀死他。土系觉醒者，给老子挖地道！今天不把里面的人弄死，老子誓不为人！几个觉醒穿山甲纹身的小弟立刻发动异能，疯狂在地上打洞。我冷冷看着监控画面，不知死活。我站起身，小刀、心意、看家，我去清理垃圾。钛合金大门缓缓打开，我单枪匹马走出防空洞。龙武狞笑，终于肯出来受死了，兄弟们，给我上！残存的200多个暴徒见我只有一个人，顿时恶向胆边生，举起武器冲来。我站在原地，缓缓抬起左腿，左腿上的东皇太一图腾爆发出刺目暗金色光芒，一股仿佛能焚尽八荒、融化万物的恐怖高温以我为中心轰然爆发。太阳真火！我一脚踏在地上，轰！金色火海以排山倒海之势席卷而出，冲在最前面的几十个暴徒，在接触到金色火焰的瞬间，直接被掀飞出去，地面被烧成焦黑，钢铁武器瞬间融成铁水，恐怖高温逼得所有人疯狂后退，他们甚至连靠近我的资格都没有。仅仅一击，200多名暴徒彻底崩溃，全场只剩龙武一个人孤零零站在原地，他双腿一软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地。怪物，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我一步步朝他走去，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。龙武跪在地上，看着我一步步走近，心理防线彻底崩溃。不可能，我是 S 级觉醒者，我不可能输给你！他眼中闪过疯狂戾气，猛地咬破舌尖，一口精血喷在胸前血蟒纹身上后，伴随着一声不似人类的嘶吼，龙武身体开始畸变，骨骼疯狂拉长，皮肤被鳞片覆盖，整个人化作一条体长超过20米、水缸粗细的恐怖血蟒。S 级图腾完全体觉醒，我要吞了你！血蟒张开足以吞下一辆小汽车的巨口，朝我狠狠吞来，腥风扑面，地面碎石都被他卷入口中。体型大就有用吗？我嗤笑一声，右腿猛地踏前，齐天大圣斗战精深，右腿上的齐天大圣图腾金光大放，一股桀骜不驯、横压天地的恐怖战意冲天而起。下一秒，我体表覆盖上一层璀璨金色流光，骨骼轰鸣，气血如龙，一道身披锁子黄金甲，头戴凤翅紫金冠的斗战虚影在我身后缓缓浮现。那双金色眼眸睁开的瞬间，仿佛连漫天黑雾都被撕开了一道裂缝。血蟒扑杀而至，我不退反进，整个人如炮弹般冲天而起。砰！我一脚踏在血蟒下颚之上，硬生生将它庞大的头颅踩得向后仰去。血蟒发出痛苦嘶吼，庞大身躯疯狂翻滚，想要将我甩飞。可我稳稳站在它头顶，双脚像是定在山岳之上，纹丝不动。后，血蟒暴怒，巨尾横扫而来。这一尾扫过，沿途巨石、树木全部炸裂。我抬起右手，身后齐天大圣虚影也随之抬手。虚空之中，一根燃烧着金色战意的长棍缓缓凝聚，棍身之上，古老纹路一寸寸亮起，如意金箍棒。我五指握住金箍棒虚影的刹那，一股无法形容的狂暴战意瞬间贯穿四肢百骸。给我定！我一棍横扫，轰！金箍棒虚影与血蟒巨尾狠狠撞在一起，空气炸裂，冲击波如飓风般横扫山林。血蟒那足以抽碎装甲车的巨尾，在这一棍之下，竟被硬生生砸得鳞片崩裂，倒飞而回。龙无所化，血蟒眼中终于露出恐惧。不可能，我可是 S 级血蟒，你凭什么压制我？我站在他头顶，居高临下，眼神冰冷。因为你所谓的 S 级，在禁忌图腾面前，什么都不是。话音落下，我双手握住金箍棒，高高举起，身后那尊齐天大圣虚影也在这一刻骤然暴涨，10米、30米、50米，最后化作一尊顶天立地的金色战元法相。他脚踏黑雾，头顶红月，手中金箍棒如擎天巨主，带着碾碎山河的恐怖威势，对准血蟒7寸狠狠砸下。斗战镇妖，轰！这一棒落下，整座山林都像是狠狠跳了一下，大地崩裂，碎石冲天，血蟒庞大的身躯被直接砸进地面，7寸处的鳞片寸寸炸裂，恐怖的斗战之力顺着他的骨骼一路贯穿，将他体内所有生机彻底震散。血蟒瞳孔剧烈收缩，庞大身躯抽搐了几下，最终彻底僵住。满山黑雾在这一棒的余威下被硬生生荡开。我收起金箍棒虚影，稳稳落地，身后齐天大圣法相缓缓消散，
只剩右腿图腾还残留着淡淡金光。S 级觉醒者龙武被一棒震杀，我并指如刀，切开血蟒头颅，从里面取出一颗散发浓郁红光的晶核。不错 ，S 级图腾凝聚出的晶核勉强能用。我将晶核收入半身空间，转身走回防空洞，身后满地残兵败将，再也没人敢抬头看我一眼。我从战场上收回了数百颗晶核，其中大多是低级晶核，但架不住数量多。大量晶核能量涌入半身空间后，我能清晰感觉到空间面积正在扩张，我体内的本源之力也变得更加浑厚。更让我惊喜的是，随着实力提升，我后背的九龙拉关图腾越发凝实，那口古老黑关上的9道猩红锁链，其中第1道竟然隐隐出现了一丝松动。我闭上眼睛，感受着九龙拉关传来的晦涩信息。九龙拉关并不是单纯的镇压类图腾，它真正恐怖的点在于吞噬，吞噬异兽晶核，吞噬敌方图腾残余，吞噬一切能够转化的能量，再将这些力量反哺给我，强化我的肉身、本源和半身空间。这项能力名为藏关吞噬，只不过现在第1道锁链还没有彻底解开，想要真正开启藏关吞噬，还需要一颗更高等级的晶核作为钥匙，至少得是5级以上异兽晶核。5级晶核吗？我睁开眼，嘴角微微扬起。上一世红月降临后不久，东海方向确实出现过一头5级兽龙，腹海捕龙，那东西差点毁掉整个江州。这一世它的晶核我要了，我满意转身走回防空洞，大门缓缓关闭，将外界杀戮彻底隔绝。徐小刀迎上来，眼神中充满狂热。烈哥，你简直太离谱了！江心意递过温热毛巾，美眸中异彩连连。辛苦了，火锅还热着。我擦了擦手，坐回沙发，夹起一块和牛。与此同时，京都地下500米的最高军事指挥中心内，气氛压抑到了极点。报告，东部战区3号防线崩溃，3只4级异兽突破封锁。报告，南部沿海出现异常海啸，疑似有深海巨兽登陆。报告，热武器对3级以上异兽效果急剧下降，我方觉醒者部队伤亡惨重。一条条坏消息如同重锤砸在所有人心头。站在巨大电子沙盘前的指挥官痛苦地闭上眼睛。他就是龙国军方最高指挥官龙帅。红月降临仅仅3天，人类引以为傲的现代文明就被摧毁大半。哪怕是军方，在那些恐怖变异巨兽面前，也显得越来越吃力。难道真要亡我们吗？就在这时，负责情报监控的人员猛地站起身。总指挥官，您快看这个高空隐身无人机，刚刚传回来的画面。大屏幕上，画面迅速放大，那是一座被钛合金围墙包裹的深山堡垒。堡垒大门外，山林已经被火焰和弹痕撕开一片空地，遍地都是青龙会暴徒溃逃后留下的车辆和武器。而画面中央，一个赤裸着上身的年轻人正独自站在堡垒外的山路上，在他面前是一条长达20多米、水缸粗细的恐怖血蟒。血蟒浑身覆盖着暗红色鳞片，巨大的蛇瞳里满是疯狂，庞大身躯盘踞在山林之间，如同一头从深渊里爬出来的怪物。那是 S 级觉醒者兽化体。总指挥官，要不要立刻调附近部队支援？来不及了，距离太远，等我们的人赶到，战斗早就结束了。然而下一秒，整个指挥中心陷入死一般的寂静。屏幕中，那年轻人右腿骤然爆发出璀璨金光，一道桀骜不驯的金色战元法相在他身后轰然浮现。那法相身披锁子黄金甲，头戴凤翅紫金冠，手中一根金色长棍横压虚空。隔着无人机传回来的画面，所有人都仿佛感受到了一股横扫天地的狂暴战力。这是什么图腾？情报人员喃喃道。没有人回答，因为屏幕中的战斗已经进入了最震撼的一幕。只见那年轻人一步踏上血蟒的头颅，双手握住金色长棍虚影，他身后的金色战元法相也随之暴涨，10米、30米、50米，最后化作一尊几乎与山岳齐高的恐怖法相。下一秒，金色长棍对准血蟒7寸狠狠砸下，轰！哪怕隔着屏幕，众人都能看见整片山林猛地震动一下，地面崩裂，碎石冲天。那条连重火力都未必能撕开防御的 S 级血蟒，竟被这一棍硬生生砸进地面。血蟒庞大的身躯剧烈抽搐，随后彻底将死。整个指挥中心鸦雀无声，足足过了好几秒，才有人艰难地咽了口唾沫。一棒镇杀 S 级兽化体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到底是什么等级的觉醒者？目标身份查到了，秦烈，22岁，江州市秦氏集团原继承人。红月降临前20天，他突然变卖全部资产，买下江州市远郊黑石基地，并大量采购物资。同时，他还带着2名同伴进入地下纹身馆鬼府，连续7天完成大面积纹身。红月降临前1天，他正式入驻黑石基地，整个指挥中心再次安静下来。所有人都意识到了一个问题：这个叫秦烈的年轻人似乎早就知道末世会降临。继续查，调出他身边那2个人的资料，还有，立刻将秦烈列为最高等级战略目标，派特派员前往江州。屠灭青龙会后的第2天上午，我正躺在防空洞恒温泳池里，闭目养神，消化体内庞大的晶核能量。滴滴滴，刺耳警报声再次打破平静。烈哥，又有不知死活的找上门了。徐小刀快步走到泳池边，将监控平板递给我。不过这次人不多，只有几十个，但领头的好像是老熟人。我接过平板，看了一眼监控画面，嘴角勾起冰冷弧度。画面中，几十个衣衫褴褛、手持简陋武器的暴徒，正沿着山路朝防空洞逼近。走在最前面的男人，虽然满脸污垢，形容枯槁，
但我还是一眼认出了他，江州首富之子，我前世的宿敌许瑞。红月降临那天，他在市中心别墅开直播，被变异泰迪犬吓得屁滚尿流。没想到他居然靠着背上那个 A 级3头地狱犬骨头，硬生生在末世初期活了下来。这几天，市中心彻底沦为异兽乐园，他的半山别墅已被踏平。他靠牺牲几十个保镖做诱饵，一路疯狂逃亡。他很清楚，整个江州唯一绝对安全的地方就是我的深山防空洞，所以他像条疯狗一样找过来。秦烈，我知道你在里面。许瑞走到距离大门50米外的地方，指着摄像头发出歇斯底里的狂笑。你以为躲在这个乌龟壳里就安全了吗？老子觉醒了地狱犬的力量，老子现在是强者！今天老子就要砸了你的门，把你的物资全抢过来！看着屏幕里像小丑一样叫嚣的许瑞，我从泳池里站起身，随手扯过浴巾擦干身体。A 级图腾就让它膨胀成这样了。烈哥，我去解决它。不用，前世的恩怨我要亲手了结。开门。咔嗒，沉重的钛合金大门缓缓打开，我孤身一人迈步走出防空洞。秦烈，你终于敢出来了！就凭你带的这几十个臭鱼烂虾，也想抢我的物资？我扫了一眼他身后那些吓得双腿发软的暴徒，满脸不屑。对付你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秦烈，看看我给你带了谁！人群缓缓分开，黑雾之中，一道曼妙的身影缓缓走出。她穿着一条染血的红裙，肌肤苍白，眉眼依旧精致，只是那双眼睛里多了几分妖异猩红。在她裸露的腰间，一朵血色彼岸花纹身缓缓绽放，一片片半透明的红色花瓣在她身后浮现，花香弥漫，妖艳的让人头皮发麻。赵雨晴，她竟然没死，不但没死，还觉醒了A级图腾黄泉彼岸花。周围那些暴徒看着她，眼神逐渐变得迷离，甚至有人跪在地上，像失了魂一样朝她爬去。赵雨晴轻轻抬手，一根血色花藤从她指尖垂落，缠住其中一名暴徒的脖子。那暴徒非但没有挣扎，反而露出痴迷笑容。下一秒，他的脸色迅速灰败，整个人像是被抽走了力气。一朵彼岸花从他的胸口缓缓盛开。赵雨晴舒服地眯起眼睛，苍白脸色恢复了几分红润。秦烈，没想到吧，我也觉醒了。许瑞站在他身后，脸上满是阴冷笑意。秦烈，你不是很狂吗？赵雨晴现在可是 A 级精神系觉醒者，她的彼岸花香连10几个觉醒者都能控制。我倒要看看你面对自己曾经喜欢过的女人，还下不下得去手？赵雨晴轻笑一声，缓缓朝我走来。她每走一步，脚下就有一朵血色彼岸花盛开，空气里的花香越来越浓。恍惚之间，周围黑雾散去，我眼前的世界变了，我又回到了上一世。兽潮奔涌，血月当空，我满身是血的倒在废墟里，变异3头犬一步步朝我逼近，而赵雨晴跪在我身边，哭得梨花带雨。秦烈，我错了，上一世我不该离开你，不该相信许瑞。如果能重来一次，我一定会陪在你身边。他伸出手，想触碰我的脸，声音温柔，带着让人心碎的回忆。秦烈，原谅我好不好？我静静看着他，下一秒，我笑了。赵雨晴，你的幻境太假了。眼前跪地哭泣的赵雨晴表情一僵，我一步踏出，轰！后背9龙拉关虚影猛然浮现，9条漆黑龙影同时睁开猩红龙目，那口古老黑棺悬浮在我身后，黑棺之上，猩红锁链微微震动，浩瀚禁忌威压从天而降，周围废墟、兽潮、血月，哭泣的赵雨晴全都像镜子一样寸寸碎裂，现实重新回归。赵雨晴脸色惨白，猛地后退一步，嘴角溢出一丝血迹，她身后的彼岸花虚影剧烈颤抖，花瓣一片片凋零。不可能！她难以置信地看着我。不可能！我的黄泉花香能勾出人心底最深的执念，你怎么可能一点反应都没有？执念，你也配成为我的执念？赵雨晴的脸瞬间失去血色，这句话比任何攻击都更狠。她咬着唇，眼中浮现出一丝慌乱。不，秦烈，你以前明明喜欢过我的，你只是还在恨我，对不对？她忽然换了一副表情，眼中含泪，楚楚可怜地看着我。我承认我以前是做错了，可那时候我不知道末世会来，我以为你真的疯了。秦烈，只要你让我进防空洞，我可以重新回到你身边。我现在是 A 级觉醒者，我可以帮你，我可以替你控制那些幸存者，我对你有用。赵雨晴，你这个贱人，你刚才还说要帮我弄死他！赵雨晴猛地回头，尖声道：许瑞，你闭嘴！要不是你在直播里羞辱秦烈，要不是你非要拉着我看他笑话，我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你逃跑的时候有回头看我一眼吗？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许瑞气得浑身发抖，我看着他们狗咬狗，只觉得索然无味。上一世我居然会被这2个人害死，真是可笑。秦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他伸手想抓住我的手腕，可还没等他碰到我，一股无形威压便将他震飞出去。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声音平静：你不是后悔，你只是发现许瑞护不住你，而我比他强。赵雨晴身体一颤，眼里的泪水僵住。我抬起右手，身后黑棺虚影缓缓打开衣线，一缕漆黑锁链从棺中探出，瞬间缠上赵雨晴腰间的彼岸花图腾。彼岸花开确实好看，可惜
开错了地方。话音落下，黑关锁链骤然收紧了。赵雨晴发出痛苦的惨叫，她身后的血色花海轰然崩塌，无数彼岸花虚影在空中凋零。她体内的图腾力量被九龙拉关强行镇住，原本妖异的红瞳迅速恢复正常，整个人像被抽干了力气一样瘫倒在地。我的力量，秦烈，你封住了我的力量。她满脸绝望地看着我，你不如杀了我。杀你，你还不配让我第二次出手。许瑞看着被封住力量的赵雨晴，眼中没有一丝怜悯，反而满是怨毒。废物，连一个男人都迷不住。赵雨晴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许瑞，你说什么？许瑞一脚踹在他身旁的地面上，怒吼道：要不是你这个扫把星，老子怎么会变成现在这样？赵雨晴眼中的最后一点幻想彻底碎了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只觉得无趣。末世从不会改变一个人，他只会把人心里最脏的东西提前挖出来。我缓缓看向许瑞，闹剧结束了，现在该算我们之间的账了。许瑞脸上的狞笑彻底消失，只剩下无法掩饰的恐惧。他终于意识到自己引以为傲的一击地狱拳，在我面前什么都不是。不可能，老子是 A 级觉醒者，老子天下无敌！许瑞彻底疯狂，他仰天发出一声野兽般的咆哮，背后衣服瞬间炸裂。后，一头体长超过5米、浑身燃烧幽暗火焰的3头恶犬虚影在他背后浮现。许瑞身体随之膨胀，肌肉高高隆起，双手化作锋利狼爪，带着令人窒息的硫磺气息，朝我狂扑而来。给我死！许瑞中间的狗头张开巨口，喷出一道炽热黑色火焰。面对这看似声势浩大的一击，我甚至连躲都懒得躲。A 级，在我面前连狗都不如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体内经过本源之力改造的恐怖气血如长江大河般奔腾咆哮。我没有催动任何一个法相图腾，仅凭纯粹肉身力量，右拳猛地向后拉伸，然后如出膛炮弹般迎着那团黑色火焰一拳轰出，轰！恐怖拳风直接将黑色火焰从中撕裂。我的拳头毫无花哨地砸在许瑞引以为傲的狼爪上，咔嚓，令人牙酸的骨裂声响起，许瑞右臂瞬间折断，强大冲击力去势不减，狠狠撞在他的胸膛上。许瑞狂喷鲜血，庞大身躯如断线风筝般倒飞出去，重重砸在地上。不可能，你连法相都没用，怎么可能这么强？许瑞捂着塌陷胸口，眼中终于露出深深恐惧。因为你太弱了。我一步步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秦烈，秦少，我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！我看着他，眼中没有一丝波澜。上一世你把我推进兽巢，这一世我不会把你推进兽巢。许瑞眼中闪过一丝希望，因为那太便宜你了。我缓缓抬手，身后九龙拉关虚影浮现，黑关微微开启，一道漆黑锁链探出，瞬间刺入许瑞背后的3头地狱犬图腾。许瑞惨叫出声，背后的3头地狱犬图腾疯狂挣扎，却被9条黑龙死死镇压。咔嚓，图腾表面出现一道裂痕，许瑞身上的异能气息如潮水般退去，他的身体迅速缩回原状，变回一个伤痕累累、毫无力量的普通人。我的力量，秦烈，你还我力量！你不是喜欢当狗吗？从今天开始，你连狗都不如。那些暴徒看着失去力量的许瑞，眼神逐渐变了。末世里，弱者没有尊严，更何况许瑞一路上为了活命，把无数人当成诱饵。现在报应来了，惨叫声很快响起，我没有再看。不久后，许瑞的声音彻底消失，地上只剩下一颗暗淡的一级晶核。我随手将其收入半生空间，前世将我推进兽巢的宿敌，今生连让我全力出手的资格都没有。就在这时，天空中突然传来震耳欲聋的轰鸣声，嗡嗡嗡，狂风呼啸，吹散周围黑雾。我抬起头，只见3架墨绿色军用武装直升机正盘旋在防空洞上空，直升机缓缓降落，舱门打开，2列全副武装的特种兵迅速跳下，分列两旁，警戒四周。紧接着，一名高级指挥官在几名护卫人员簇拥下快步走。秦先生，您好，我是东部区域副指挥官雷战，奉最高指挥官之命，特来拜访。雷指挥官辛苦了，现在外面异兽横行，你们能找到这里，说明指挥中心还在尽全力维持秩序。雷战听到这句话，眼中闪过一丝意外。他原本以为像我这种实力恐怖的觉醒者，多少会对军方带着轻视，但我很清楚，末世里军方是普通人最后的屏障，没有他们撑住正面战场，江州只会崩得更快。雷战深吸一口气，秦先生，我们通过无人机看到了您击杀 S 级血蟒的画面，您的实力远超目前指挥中心掌握的觉醒者体系。最高指挥官希望与您建立最高级别的战时合作关系。我们不强制征召，也不要求您交出黑石基地，只希望在龙国面临重大灾难时，您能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出手相助。可以。雷战眼中一亮，我继续道：不过我习惯独立行动，不适合进入常规指挥体系。黑石基地可以作为独立合作据点，秩序力量负责维持秩序，转移幸存者，建立防线。我负责提供部分情报，必要时斩杀高阶异兽，双方资源互通，情报共享，这样效率最高。秦先生的意思，我会如实转达最高指挥官。既然是合作，我先给你们一个情报：3天后凌晨2点，东海将爆发第一次大规模海洋异兽潮，一头5级腹海古龙将带领10万海兽登陆江州市。如果不提前布置重火力防线，江州市乃至整个东部区域
都会遭受重创。什么？雷战脸色大变，冷汗瞬间浸透后背，他死死盯着我，试图从我脸上找出开玩笑的痕迹，但他看到的只有平静。秦先生，这个情报可靠吗？我不会拿300万人的命开玩笑。雷战深吸一口气，我立刻上报最高指挥官，调动东部区域全部力量布防。另外，我需要一批重型军工设备、高精度机床、特种合金材料、10套军舰级全自动近防炮系统，以及一批单兵云爆弹。这些东西我不会白要。作为交换，之后有关高阶意识的情报，我会优先同步给军方。这些属于战略物资，我需要向龙帅请示，但我个人认为这笔交易值得。可以，秦先生，感谢您愿意合作。军方守住人类的底线，我去处理你们暂时处理不了的怪物，各司其职。秦先生，我会把这句话带给最高指挥官。看着雷战匆匆登机离去的背影，我目光微沉。5级兽王，那正好是解开九龙拉关第1道锁链的钥匙。腹海古龙的金河，我要定了。3天时间转瞬即逝，这3天里，军方果然信守承诺，几架重型运输直升机将我需要的部分特种机床、近防炮系统和云爆弹陆续送到防空洞外。看着直升机机身上残留的巨大爪痕，我知道，为了掩护这批物资穿过异兽横行的领空，军方恐怕折损了不少王牌飞行员。剩下的战略物资，雷战也传来消息，会分批转运。我没有催，现在外面处处都是战场，能送来第一批，已经说明军方很有诚意。我将这些物资全部收入半升空间，防空洞防御等级再次飙升。第4天凌晨2点，我坐在监控室宽大的真皮座椅上，手里端着一杯热腾腾的黑咖啡。烈哥，外面下暴雨了，而且这雨水怎么是黑色的？徐小刀看着屏幕，眉头紧锁。我抿了一口咖啡，目光深邃。开始了。几乎同一时间，江州市东部沿海防线，雷战站在临时指挥所里，死死盯着雷达屏幕上密密麻麻，如同海啸般涌来的红点，冷汗顺着脸颊疯狂滑落。秦烈的情报是真的，东海异兽登陆了。开火！全线开火！绝对不能让他们冲进市区！身后就是300万幸存者！重炮阵地瞬间爆发震耳欲聋的轰鸣，无数炮弹拖着长长尾焰砸向海岸线，将漆黑夜空映照得亮如白昼。然而，当照明弹升空那一刻，所有前线士兵都绝望了。海面上，数以10万计的变异海兽正踏浪而来，有体型如装甲车般的变异巨蟹，有浑身长满毒刺的两栖鱼人，有速度极快、顶着炮火疯狂冲锋的海蛇群。仅仅交火不到10分钟，第1道防线就被彻底撕碎。雷司令，顶不住了，异兽数量太多，我们防线全面崩溃。雷战拔出腰间手枪，双目赤红，通知全军，今天就算全部战死，也要保护好老百姓。轰隆！就在军方准备最后殊死一搏时，大地震颤，一股无法用语言形容的恐怖威压突然从深海方向席卷而来。江州市内300万躲在废墟和地下室里的幸存者，同时感到胸口剧痛，仿佛有一座大山压在心脏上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那是什么东西？雷战绝望抬头看向远方夜空，只见浓郁黑雾被一双巨大古翼强行撕裂，一头体长超过100米、浑身缠绕深海幽雾的恐怖古龙从云层中缓缓降临，它的双眼如同2盏巨大的红灯笼，散发冰冷死亡气息。5级兽王腹海古龙，在末世初期，5级异兽就是无敌的代名词，是足以轻易摧毁一座城市的灭世级灾难。后，腹海古龙发出一声震碎云霄的咆哮，它张开深渊般巨口，一团漆黑如墨的龙息喷涌而出，直接砸向军方重炮阵地。轰！黑色火焰瞬间吞噬方圆1000米的一切，重炮阵地彻底瘫痪。完了，江州完了！绝望情绪如瘟一般在整个江州市蔓延，无数人闭上眼睛，等待死亡降临。而就在这时，黑市防空洞内，我缓缓放下手中的咖啡杯，屏幕上那头100米古龙正在黑雾中耀武扬威，我的眼中没有恐惧，反而闪烁着炽热光芒。徐小刀脸色一变，烈哥，你要出去，那可是5级兽王！江心义也一把抓住我的胳膊，没必要冒险。我轻轻拍了拍江心义手背，嘴角勾起一抹狂傲弧度。我的9龙拉关还缺一把钥匙，这头大蜥蜴的金河我看上了。我转身走向升降电梯，看好家，顺便给我泡杯茶，等茶温了我就回来。江州市上空，腹海古龙正在肆意喷吐黑色龙息，摧毁防线。雷战闭着眼，等待死亡降临。嗡！就在这时，一道漆黑如墨的光柱从江州郊外深山方向冲天而起，黑光并不阴冷，反而带着一种无法形容的古老与威严。浓郁黑雾被强行撕开。那是什么？雷战猛地睁开眼，全城300万幸存者以及残存的军方士兵，全都下意识看向黑市防空洞的方向。在万众瞩目之下，一个身形修长的年轻人正顺着那道黑金光柱一步一步向高空走去。他没有借助任何飞行设备，就那么凌空虚躺，仿佛脚下有一层无形阶梯。是秦先生，是秦烈！雷战激动得浑身发抖，随着我不断升空，背后的9龙拉关图腾彻底展开，9条漆黑龙影盘踞苍穹，龙躯绵延数百米，猩红龙目同时睁开，
他们拖拽着一口古老黑棺，横亘在江州市上空。黑棺之上，猩红锁链缓缓震动，一股至高、古老、不可侵犯的禁忌威压如海啸般席卷整个江州。在这股威压下，下方那10万只正在疯狂进攻的变异海兽瞬间发出惊恐哀鸣，齐刷刷趴在地上，瑟瑟发抖。是黑石基地的秦先生，他来支援江州了。无数幸存者从废墟中抬起头，眼中满是劫后余生的震撼与敬畏。我站在1000米高空，与那头100米长的腹海古龙遥遥相对。在他庞大的身躯面前，我渺小的如同蝼蚁，但我身后的九龙拉棺却比他更像来自远古的噩梦。吼！腹海古龙感受到挑衅，猩红眼眸死死盯着我，发出震天咆哮。他张开深渊巨口，一团比之前庞大10倍的黑色龙息如陨石坠落般朝我狠狠地砸来。雕虫小技，我胸前盘古图腾爆发冲天战影，法天象地。轰！身后盘古虚影浮现，面对呼啸而来的黑色龙息，我甚至连躲都没躲。我缓缓抬起右拳，前胸盘古法相爆发出沉闷如雷的轰鸣，一缕开天之力缠绕在拳锋之上。下一秒，我一步踏出，轰！拳锋撞上黑色龙息的刹那，整片天空都像是被撕开了一道口子。黑色火焰被霸道的开天之力从中强行撕裂，化作2道火浪，从我左右两侧呼啸而过。火浪坠入废墟，将地面烧出2条长达1000米的焦黑沟壑。而我站在2道火海之间，身躯纹丝不动。我身后的盘古虚影也缓缓抬起头，原本略显模糊的法相轮廓，在这一刻变得越发凝实，暗金色神光从我前胸的盘古纹身一路蔓延到身后虚影之上。大蜥蜴，该我了。话音落下，我前胸的盘古纹身彻底爆发。身后那尊原本虚幻的盘古法相猛然暴涨到数10米高，肌肉虬结，气息苍茫古老，仿佛一尊从混沌尽头踏出的远古巨灵。而在他掌心，一柄由纯粹开天之力凝聚而成的巨斧逐渐由虚转实，斧刃之上暗金神纹寸寸亮起。我缓缓抬起右手，身后的盘古法相也同步举起开天巨斧，一人一影，动作完全一致。腹海古龙似乎感受到了死亡危机，猩红眼眸中终于浮现出恐惧，他拼命震动体力，想要拉开距离，可被盘古法相锁定的瞬间，他周围的黑雾都像是凝固了一般。我一步踏出，声音如雷，盘古开天。我右手猛然斩下，身后盘古法相也在同一瞬间挥动开天巨斧，轰！一道长达数百米的暗金色斧芒撕裂黑雾，仿佛要将整片夜空一分为二。腹海古龙拼命振翅，却已经来不及了。斧芒狠狠斩在他坚不可摧的古翼之上，咔嚓！巨大古翼瞬间崩裂，腹海古龙发出震耳欲聋的哀鸣，庞大身躯失去平衡，如陨石般朝地面坠落。我没有给他任何喘息机会，脚下一踏，整个人化作一道暗金流光，瞬间出现在腹海古龙上方。身后的盘古法相随我同步移动，我五指握拳，盘古法相则双手握住开天巨斧，高高举起。腹海古龙挣扎着想要抬头，猩红眼眸中满是惊恐。我声音冰冷，给我碎！我一拳轰下，身后盘古法相手中的开天巨斧也随之狠狠劈落，轰！开天巨斧正中腹海古龙头颅，恐怖的开天之力顺着他坚硬头骨疯狂灌入体内，大地剧烈震颤。江州市郊外直接被砸出一个深达数10米的巨大陨石坑，漫天碎石冲天而起，腹海古龙庞大的身躯狠狠嵌入坑底，猩红眼眸中的光芒迅速暗淡，身后盘古法相缓缓收复，暗金神光一点点散去。我立于坑边，前胸盘古纹身余光未散，武技霸种，腹海古龙死。战斗结束的太快，快到所有人都没反应过来。从我身后到化身100米巨人震杀捕龙，整个过程不到3分钟。黑雾散去，猩红月光重新洒落大地。我解除法天象地，身体恢复正常大小，稳稳落在古龙巨大头颅上。我并指如刀，切开他的头骨，从中挖出一颗足有篮球大小、散发浓郁黑金光芒的5级金核。感受到金核内浩瀚如海的能量，我满意的将其收入半身空间。下方10万海兽在失去兽王后彻底崩溃，如潮水般退回大海。江州市保住了。秦先生，秦先生，感谢秦先生救下江州300万百姓。山呼海啸般的感谢声响彻江州夜空。我站在古龙头颅上，手中握着那颗黑金色5级金核。我没有享受这些感谢，只是看向雷战，平静道：雷司令，不必如此。昨晚如果没有秩序力量正面拖住兽潮，江州未必撑得到我出手。雷战一怔，我继续道：这场仗不是我一个人打赢的，前线那些战死的士兵也救了这座城。雷战眼眶微微发红，身后不少军官都低下了头。我将金核收入半身空间，接下来尽快转移幸存者，修复防线。海兽退潮只是暂时的，真正的灾难还在后面。秦先生放心，秩序力量一定稳住江州。如果再出现5级以上异兽，第一时间通知我。高阶异兽我来处理。说完，我不再多留，背后黑金光芒一闪，整个人化作流光，飞回黑石房空洞。大门轰然关闭，我回到监控室，端起桌上那杯茶，喝了一口，茶温刚好。黑石房空洞最底层核心密室内，我盘膝坐在特制蒲团上，手里托着那颗散发黑金光芒的5级腹海古龙金核。这颗金核蕴含的能量比之前那颗 S 级血蟒金核庞大了何止100倍，哪怕军方最强异能者敢直接吞下，也会瞬间被撑爆。但我不同，我毫不犹豫将金核按在胸口，疯狂运转体内本源之力，轰！极其狂暴，冰冷的黑色能量如决堤洪水，瞬间冲入我的4肢百骸。
皮肤表面凝结出黑色冰霜，骨骼发出不堪重负的嘎吱声。相反是我，一头死蜥蜴也配。我冷哼一声，前胸盘古法相猛地睁开双眼，霸道无匹的开天之力瞬间将这股黑色能量强行镇压碾碎，随后转化为最纯粹的本源之力，疯狂反哺我的肉身。与此同时，我后背的九龙拉关图腾开始发烫，9条黑龙仿佛在皮肤下缓缓流动。那口古老黑棺上，第一道猩红锁链疯狂震颤，咔，一道细微的碎裂声在我灵魂深处响起。紧接着，第一道猩红锁链断了，轰！一股无法形容的黑金色能量从黑棺中倾泻而出，我眼前仿佛出现了一片无边无际的黑暗。黑暗最深处，那口古老黑棺缓缓打开了一条缝隙，一道晦涩信息涌入我的脑海。九龙拉关第一锁开启，能力藏棺吞噬。从这一刻起，我可以主动吞噬异兽晶核、兽尸残留能量以及被镇压图腾的部分本源，这些能量将被黑棺炼化，反哺我的肉身、半生空间和4大禁忌图腾。换句话说，只要猎物足够多，我就能越战越强。随着腹海古龙晶核彻底被炼化，我的肉身境界也水到渠成，突破到5级巅峰，半生空间再次扩张。原本广袤无垠的空间边缘，竟然出现了一片漆黑如墨的区域，那里像是黑棺的投影，安静、死寂、深不可测。我隐隐有种预感，等九龙拉关后续锁链继续解开，这片黑暗区域会成为比半生空间更加恐怖的存在。我缓缓睁开眼，浑身骨骼发出雷鸣般爆响。藏棺吞噬，不错。从现在开始，所有异兽都是我的养料。第二天清晨，黑市基地地下训练场，我盘膝坐在合金地面上，缓缓睁开眼。吞噬腹海古龙晶核后，我体内的气血比之前强横了数倍。九龙拉关第一道锁链已经开启，藏棺吞噬的能力也彻底融入我的身体。从现在开始，普通晶核对我的提升已经越来越有限。想要继续变强，就必须猎杀更高等级的异兽，至少也得是4级以上。薛小刀走了进来，眼里满是跃跃欲试。烈哥，昨晚你一个人斩了5级古龙，我和心意基本没插上手，再这么下去，我们俩真要成拖后腿的。江心意也从另一侧走来，他换了一身黑色作战服，长发高高竖起，清冷的眸子里带着难得的战意。我也需要实战，光靠金寒堆等级掌握不了真正的力量。我看着他们点了点头，这正是我想说的。徐小刀的2郎显圣真君和哪吒都是顶级战斗图腾，江心意的9天玄女更是攻防、进化、战场统筹兼具的高阶法相。他们的潜力很强，但末世里潜力不等于战力，真正的强者都是从异兽尸山里杀出来的。我站起身，那就出去。徐小刀眼睛一亮，去哪儿？我抬手点开江州市周边的军方共享地图，屏幕上密密麻麻的红点分布在城市废墟和郊区山林之间，其中江州南郊的一片工业园区红光最为刺眼，那里被军方标注为高危区域，疑似4级异兽巢穴。我指向那片区域，南郊工业园。昨晚海兽潮退去后，一批变异兽群占据了那里，军方侦察无人机拍到，里面至少有3头4级异兽，还有大量2级、3级异兽。徐小刀咧嘴一笑，好地方啊，怪多，经验也多。江心意看了一眼地图，冷静道：南郊工业园距离北区军方营地不远，如果那里的异兽继续扩散，迟早会威胁到幸存者撤离路线。所以这一趟一举两得，顺手帮军方清掉一个隐患。我拨通雷战的通讯，很快屏幕亮起，雷战出现在画面中，神情明显比昨晚轻松了一些，但眼底依旧带着疲惫。秦先生，有什么需要军方配合的吗？我开门见山：江州南郊工业园，我准备过去清理，那边有4级异兽巢穴。雷战一怔，随即脸色一喜：秦先生，那里正是我们准备申请支援的区域。南郊工业园里有大量化工仓库，一旦被异兽破坏，毒气扩散会影响北区营地。如果您愿意出手，军方可以立刻提供无人机实施侦查和区域封锁。可以，外围交给你们封锁，内部不用插手。我带小刀和心意进去练手。明白。军方会在外围建立隔离线，阻止异兽外逃。秦先生，请务必小心。该小心的是他们。10分钟后，黑市基地侧门缓缓开启，一辆经过改装的黑色重型越野车驶出地下车库，车身覆盖着防弹装甲，轮胎外侧镶嵌着合金防滑齿，车顶还装着一台自动机枪。徐小刀坐在副驾驶，兴奋地直搓手；江心意坐在后排，手中玄天神剑虚影若隐若现。我坐在驾驶位，踩下油门，引擎发出野兽般的轰鸣，黑色越野车冲出黑市基地，沿着山路一路向南，沿途黑雾还未完全散尽，公路两侧到处都是被异兽啃咬过的废弃车辆，偶尔有几只低级变异兽扑出来，还没靠近车身就被车顶自动机枪打成筛子。半小时后，南郊工业园出现在我们眼前，昔日灯火通明的现代化园区，如今已经彻底变成怪物巢穴，厂房倒塌，管道扭曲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化学气味。徐小刀推开车门跳了下去，烈哥怎么打？我看向工业园深处，在那里有3股明显强于其他异兽的气息，2头4级变异铁甲蜥，1头4级毒物猪后，除此之外还有上百只2级、
3级异兽对现在的我来说，这些东西不值一提，但对徐小刀和江心义来说，正好是最合适的实战磨刀石。我抬手一挥，后背九龙拉关微微震动，一股无形威压笼罩整片工业园。那些低级异兽动作瞬间迟缓下来，像是背上压了一座大山。但我没有直接震杀他们，而是把威压控制在刚好压制兽群速度，却不影响徐小刀和江心义战斗的程度。我不出手，我看向两人，2级、3级异兽你们自己清，4级异兽我只压阵，除非你们有生命危险，否则我不会帮忙。徐小刀咧嘴一笑，正合我意。话音落下，他右臂上的2郎显圣真君图腾骤然亮起，一道披甲持刃的神将虚影在他身后缓缓浮现。天眼破望，徐小刀眉心金光一闪，一道树瞳虚影缓缓睁开，刹那间，周围世界在他眼中变得无比清晰。两头变异铁甲蜥的行动轨迹，鳞甲缝隙，肌肉收缩，腹部弱点，全都被天眼捕捉得清清楚楚。找到你们的破绽了！他双手握紧3尖2刃刀，脚下猛地一踏，轰！地面炸开一道蛛网般的裂纹，徐小刀整个人如离弦之箭般冲出，瞬间逼近第一头铁甲蜥侧面。3尖2刃刀高高扬起，刀锋上金光炸裂，显圣裂甲，刀光落下，当刺耳的金铁交击声炸开。徐小刀脸色微变，这一刀虽然精准砍中了铁甲蜥背甲缝隙，却没有像他预想中那样直接破开防御。铁甲蜥的鳞甲比他想象的更厚，刀锋只砍进去半寸，就被坚硬骨甲死死卡住。糟了！第一头铁甲蜥猛地转身，粗壮尾巴裹挟着呼啸风声横扫而来。徐小刀来不及拔刀，只能松手后撤。砰！巨尾擦着他的胸口扫过，哪怕只是擦中边缘，也将他整个人震得倒飞出去，重重撞在一辆废弃油罐车上，油罐车轰然凹陷。徐小刀闷哼一声，嘴角溢出一丝血迹。这玩意儿还挺硬。我站在远处，没有出手。江心义下意识看向我，秦烈，我平静道，他死不了，让他自己打。徐小刀从凹陷的油罐车上跳下来，抹掉嘴角血迹，眼里的兴奋反而更浓。行，够劲！那头铁甲蜥发出低吼，四肢猛地发力，庞大身躯如装甲车般撞来。另一头铁甲蜥也从侧面包抄，试图封死他的退路。两头4级异兽，一左一右，前后夹击。徐小刀站在原地，没有再莽撞冲锋。眉心天眼金光越发明亮，世界在他眼中仿佛慢了下来。铁甲蜥每一次踏步，鳞甲每一次开合，肌肉每一次绷紧，都被天眼捕捉得清清楚楚。第一头铁甲蜥冲到他面前，巨口张开，腥风扑面。徐小刀身体猛地后仰，险之又险，避开撕咬。与此同时，他又脚踏地，整个人贴着铁甲蜥下颚滑入他腹部阴影之中。天眼锁定腹部第3块软甲下方，正是心脏位置。显圣斩妖！徐小刀怒吼一声，身后2郎真君法相同步挥刀，3尖2刃刀自下而上刺出，扑哧，刀锋终于破开软甲，狠狠贯穿铁甲蜥腹部。铁甲蜥发出凄厉惨叫，庞大身体疯狂扭动。徐小刀双臂青筋暴起，硬生生握着刀柄向上一挑，给小爷开！刺了！第一头铁甲蜥腹部被撕开一道巨大伤口，庞大身躯轰然倒地。可还没等徐小刀喘口气，第2头铁甲蜥已经从背后冲到，他没有直接攻击徐小刀，而是调转方向，狠狠撞向旁边那座伴他的化工储罐。江心义脸色微变，他想撞爆储罐，一旦储罐爆炸，毒气会瞬间扩散整片工业园。徐小刀猛地抬头，眉心天眼金光暴涨，想跑，给小爷留下！他双手握住3尖2刃刀，狠狠插入地面，身后2郎真君法相骤然凝实，法相眉心同样睁开一只金色天眼，2道天眼金光在半空交汇，瞬间锁死第2头铁甲蜥。天眼锁魂，第2头铁甲蜥庞大的身躯猛地一脚，仿佛被无形锁链定在原地。他疯狂挣扎，4爪把地面刨出一道道深沟，却始终无法挣脱那道金光锁定。徐小刀脸色迅速发白，这一招对现在的他消耗极大，但他的眼神却兴奋得吓人。他缓缓抬起头，咧嘴一笑，这一刀送你上路！天空之上，黑雾被一道金色锋芒强行撕开，一柄巨大无比的3尖2刃刀虚影从云层中缓缓浮现，刀身长达数十米，金光流转，锋芒如天罚，整片工业园的空气都仿佛在这一刻凝固。徐小刀拔出插在地上的3尖2刃刀，对着那头铁甲蜥狠狠一斩，剑圣天罚！下一秒，天空中的巨大刀影轰然坠落，轰！金色刀影从天而降，狠狠斩在铁甲蜥头颅之上，厚重黑甲瞬间崩裂，庞大的异兽身体被硬生生压进地面，地面炸开一道数十米长的裂痕，碎石冲天，尘烟滚滚。等金光散去，那头4级铁甲蜥已经趴在深坑之中，再也没了动静。徐小刀单膝跪地，大口喘着粗气，眉心天眼缓缓闭合，右臂2郎神图腾也暗淡了几分，可他脸上的笑容怎么都压不住。烈哥，这招帅不帅？我看了一眼那道从厂房中央一路劈开的刀痕，还行，就是消耗太大了。徐小刀嘿嘿一笑，帅就完事儿了。他缓了好一会儿，才从2头铁甲蜥头颅中挖出2颗4级晶核。2颗4级晶核入手的瞬间，徐小刀右臂上的2郎显圣真君图腾微微发烫，他眉心的天眼虚影也闪烁了一下。显然，连续斩杀2头4级铁甲蜥后，他的图腾已经被战斗彻底激活，瓶颈开始松动，但他没有急着吸收晶核。他刚才连续动用天眼和显圣天法，体内气血已经接近枯竭，这个时候强行吞噬4级晶核，不是突破，而是找死。徐小刀把2颗晶核塞进背包，咧嘴一笑，烈哥，回去再吸。我点头。就在这时，工业园深处传来一声尖锐嘶鸣，一座伴他的厂房轰然炸开，墨绿色毒雾如浪潮般涌出，
一头体型接近货车大小的毒物猪后从废墟中缓缓爬出，它8条猪腿如同锋利长矛，腹部不断喷吐出腐蚀性毒物，所过之处，钢铁管道被腐蚀得滋滋作响，刺激异兽。毒物猪后，徐小刀刚想上前，我抬手拦住他，这头给心意。徐小刀一愣，江心意已经握紧玄天神剑，缓缓走出。他的9天玄女图腾本就克制毒物、邪气、污染类异兽，毒物猪后是最适合他突破的对手。江心意声音清冷，交给我。毒物猪后8只猩红眼睛同时锁定他，下一秒，猪后腹部猛地鼓胀，轰！大片墨绿色毒物喷涌而出，像潮水一样朝江心意席卷而来。江心意没有后退，背后6翼缓缓展开，洁白光芒从他体内扩散开来。玄女禁欲，嗡！一道半透明的洁白领域以他为中心向外扩散，毒物撞上禁域的瞬间，立刻发出滋滋声响，大片墨绿色毒物被净化成白烟。可毒物猪后并不只是会喷毒，他8条猪腿猛地扎入地狱，下一秒，数十根沾满毒液的蛛丝从废墟中弹射而出，从4面8方缠向江心意。江心意挥剑斩断前方蛛丝，可更多蛛丝从侧后方射来，扑哧，一根蛛丝擦过他的小臂，作战服瞬间被腐蚀出一道裂口，皮肤泛起淡淡青黑。徐小刀脸色一变，心意！江心意没有回头，他左手按住伤口，9天玄女图腾亮起柔和白光，毒素被迅速逼出体外。我没事。他抬头看向毒物猪后，眼神变得更加冷静。他不是单纯喷毒，他在用蛛丝布阵。我站在远处，微微点头。江心意的战斗天赋比我想象的更好。毒物猪后再次嘶鸣，废墟中大量蛛丝亮起幽绿色光芒，他竟在短短时间内将整片厂房废墟变成了一张毒网。只要江心意踏错一步，就会被毒丝缠住。江心意闭上眼，9天玄女法香在他身后缓缓浮现。这一刻，他没有急着出剑，而是将玄女禁域压缩到身边3米范围，领域变小，但净化强度暴涨。他一步踏出，脚下毒丝刚刚亮起，就被禁域瞬间烧成灰烬。第2步、第3步，他每一步落下，脚下毒网都会被净化出一个洁白圆环。月华步，江心意身影忽然变得虚幻，像一缕月光在毒网中穿行。毒物猪后8只眼睛疯狂转动，却始终无法捕捉它的真正位置。下一秒，猪后猛地跃上半空，喷出一团浓缩到近乎液态的毒球，毒球落下，空气都被腐蚀出刺耳声响。江心意猛地睁眼，玄天神剑绽放出刺目白光，玄光破毁，一剑斩出，洁白剑光将毒球从中切开，毒液从他两侧坠落，将地面腐蚀出2个深坑。而江心意的身影已经穿过毒雨，出现在毒物猪后下方。他双手握剑，背后6翼同时收拢，所有净化光芒全部压缩在剑锋之上。天地间仿佛只剩下那一道洁白剑光。9天尽释，剑光冲天而起，扑哧！毒物猪后庞大的身体被洁白剑光贯穿，他发出凄厉嘶鸣，8条猪腿疯狂抽搐，但剑光中的净化力量顺着伤口蔓延，瞬间烧毁了他体内毒囊。轰！毒物猪后重重砸在地上，墨绿色毒物还未扩散，就被9天玄女的净化领域全部压下。刺激毒物猪后，死！一颗墨绿色晶核从猪后头颅中滚落，江心意俯身捡起，掌心白光一闪，晶核表面的毒气被净化干净。就在晶核入手的瞬间，他背后的9天玄女法相微微一震，那颗墨绿色晶核中蕴含的毒气能量，像是被9天玄女图腾本能排斥，又像是被净化之力牢牢压制。江心意的气息明显波动了一下，但他没有立刻吸收。4级晶核里的能量太狂暴，尤其这颗还是毒物猪后的晶核，内部残留着大量污染气息，贸然吸收，轻则反噬受伤，重则污染图腾。他将晶核收起，抬头看向我，我点了点头。先留着，回去后我帮你过滤掉里面的污染气息。江心意轻轻点头，好。徐小刀看得目瞪口呆，好家伙，心意，你刚才那一剑比我还帅啊！江心意收起玄天神剑，淡淡道：各有用处，各有用处。徐小刀立刻咧嘴，那必须的。我走上前看了一眼2人，知道你们刚才差在哪儿了吗？徐小刀挠头，我太莽。铁甲系防御强，你第1刀没有完全试探就全力砍，导致刀被卡住。如果那一尾扫实了，你至少断3根肋骨。记住了。我又看向江心意，你太相信净化领域，毒物你能净化，但蛛丝和地形陷阱不完全属毒。以后遇到污染类异兽，不要只盯着毒本身，也要注意它怎么布置战场。明白。晶核都收起来，低级晶核可以用来稳固境界，但3级以上晶核，尤其是4级晶核，不要在战场上乱吸收。为什么？我刚才感觉2郎神图腾都快烧起来了。那只是图腾共鸣，代表你的瓶颈松动了。但晶核里不只有能量，还有异兽残留的狂暴意志和污染气息。低级晶核还好，高级晶核如果不处理干净，贸然吸收，重则图腾反噬，重则命格污染。江心意低头看了一眼手里的毒物猪后晶核，晶核表面虽然已经被他净化了一层，但内部仍然隐隐有墨绿色雾气流动。他很快明白了我的意思，所以需要先过滤。我点头。回去后，我用藏棺帮你们练一遍，把污染气息和狂暴意志剥离掉，只留下最纯净的图腾能量，到时候再吸收，突破才稳。很快，整座南郊工业园的异兽晶核被全部收集，低级晶核足有数百颗，3级晶核20多颗，4级晶核3颗，其中毒物猪后的4级晶核归江心意，2头铁甲系的4级晶核归徐小刀。就在这时，雷战的视频通讯接入，屏幕中他看着无人机传回的工业园画面，明显松了一口气。秦先生，南郊工业园的异兽巢穴已经确认清楚，北区营地的化工污染风险解除，
多谢您和2位同伴出手。我点了点头，顺便我也需要带他们实战升级。雷战愣了一下，随即苦笑。秦先生说笑了，对军方来说，这可是一个高危巢穴。我看了一眼徐小刀和江心义，两人刚刚经历恶战，气息明显比出发前凝实许多。这一趟效果不错。我对雷战说道：“以后类似4级以上异兽巢穴，可以直接把坐标发给我们，只要不影响我们这边的计划，我们会过去处理。”明白，我会把您的意思上报龙帅。通讯挂断后，我看向远处逐渐散开的黑雾，南郊工业园只是开始，江州周边还有大量异兽巢穴，这些对普通幸存者来说是死亡禁区，但对我们来说是最好的修炼场。不过现在不是继续猎杀的时候。徐小刀和江心义刚刚经历恶战，瓶颈已经松动，接下来该把手里的金河真正变成自己的力量。回到黑石基地后，我抬起右手，后背九龙拉关微微发热，藏关吞噬悄然运转，黑关虚影在我身后一闪而逝，一缕缕漆黑雾气从3颗4级金河中被抽离出来，那是异兽金河里残留的污染气息和狂暴意志。如果普通觉醒者直接吸收，就必须靠自身意志硬扛过去，实力提升；扛不过去，图腾反噬。但在九龙拉关面前，这些污染气息就是最好的养料。黑关微微一震，所有杂质被吞噬一空，剩下的3颗金河光芒变得纯净许多。我将2颗铁甲烯金河递给徐小刀，又将毒物株后的金河递给江心义。徐小刀接过金河，咧嘴一笑：“谢了，烈哥。”谢谢。下一秒，两人同时开始吸收金河能量。徐小刀率先爆发，他右臂上的2郎显圣真君图腾仿佛活了过来，额头正中心裂开一道细微缝隙，一只散发毁灭金光的天眼虚影缓缓睁开，在他身后，披甲持刃的2郎真君法相越发凝实。另一边，江心义的蜕变更加惊人，他掌心的毒物株后金河被9天玄女图腾一点点净化吸收，原本墨绿色的金河能量在进入他体内后，化作一缕缕纯白玄光。他背后的9天玄女图腾化作6只洁白能量羽翼，在身后展开，手中凝聚出一把散发凛冽寒气的玄天神剑。半小时后，两人气息同时暴涨。徐小刀率先睁眼，4级初期、4级中期、4级后期，最终停在4级巅峰。江心义的气息也稳步攀升，9天玄女法相越发凝实，最终同样停在4级巅峰。徐小刀兴奋的一拳砸在地上，轰！合金地面被他砸出一道浅坑。我操，这就是4级巅峰！我感觉自己现在强的可怕。江心义收起羽翼，睁开眼，他没有徐小刀那么夸张，但眼底也闪过一抹明显的喜色。9天玄女的进化领域范围扩大了3倍，如果再遇到大规模毒物、瘴气、精神污染类异兽，我可以撑起一片安全区。我满意点头。就在这时，雷战的视频通讯接入，屏幕中雷战看着我们3人，眼中带着难掩的震撼。秦先生，今天南郊工业园的高危巢穴已经确认清楚，北区营地压力大减，龙帅让我转达感谢。好，通讯挂断。徐小刀伸了个懒腰。烈哥，明天还出去杀怪吗？我看向屏幕上不断刷新的全国异兽警报，缓缓说道：江州周边暂时不用急，接下来该看看其他战区了。